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今天我们要再继续中观经的第4章啊。那今天是讲到讲义的第37页啊，第37页。我们上一次讲说，印度后期大圣中观宗自己本身有不同的路线之争啊。那主要是因为中观的思想方法是要沿用那个因明学。那上一次我们讲说，因明学基本上它是一个形式的思考方法，一是一，不会是二啊。那二是二，不会是一。那缘起中道的思想方法是，一是二，二也是一啊，一跟二是相对的存在啊。那我们之前也讲说那个三论中啊，生之灭之生，灭是生之灭，对不对？所以这两个思想方法很不同。那如果说中观他们用因明学的话，那因明学的讨论的话，你要有共识啊。共识就是说有一些基本的共同肯定的游戏规则啊，肯定的游戏规则啊。那比如说缘起啊，缘起法啊，或者我们也写成缘生啊。缘生法大家互相肯定，那当然大家是肯定缘生法、因缘法，这没有问题。问题是，大家在讲这个缘起缘生的时候，有的导出来的结论是，有一些是实有，有一些是假有。另外一个阵营是说，全部都是假有，也全部都是空，就分出所谓的有中跟空中两个阵营。同样是在讲缘生或者所谓的缘起，导出两个不同的结果啊。所以你如果说跟他肯定缘生啊，或者是缘起啊，生就是起的意思。同样是肯定，肯定的话就代表说这个是正确的。那问题是不是这么单纯？就是说，你怎么样去解读这个名相的那个过程、推理过程，那个是最主要是那才是真正要去要去讨论的。怎么解读这个名相才是重点，而不是肯定这个表面的形象啊，表面的那个名相，不是去肯定这个表面的名相，而是你怎么样去解读。那个方法才是重点。我们说有中的话是假必依识，假必依识是从这边推论出来。那空中是有依空力，也是从这边推论出来。那到底要不要肯定这个名相？不是表面的这个名相的问题，而是这个缘生或者缘起你是怎么解读的问题，对不对？怎么去思考解读它的问题，对不对？好，所以不是说这么简单。那因明的论是说，你去肯定这个，那肯定大家都有一个共识缘起法，所以我缘起法我就可以推论这个结果。我有中我推论这个结果，那你空中你推论这个结果，那这样。你也不能借由空中，就不能借由这个缘起法来推翻它，对不对？啊，这个就是那个我们上次说的轻便，有没有？自力量的做法，啊，自力量的做法。它另外一个名称叫秩序，有没有？自力量或秩序。那当然，除了这个之外呢，它还有一个，他举一个比喻是换什么？
他举一个土地是，煤矿的哈。虚幻的事物，虚幻的事物，我们举一个例子啊，像譬如说，我们这个有一个火种，给它燃烧，然后你用绳子给它绑起来，让你转啊，这样转出一个火轮出来。那这个火轮是因为那个火种运动的关系幻现出来，并不是真的有那个火轮啊，所以那个火轮是一种虚幻的东西啊。虚幻的东西是，他说虚幻的东西啊是不死的。这个有中人说它是假，可是这个假里面呢，假有的火轮呢，并不是凭空出现，它是有一个实在的那个火种，啊，它才会幻现这个火轮出来，它是这样解读的，啊，所以像轻便这种路线哈，一样用音名的这种音韵，这里是中音律。中音律用这种中音律的论证的方式啊，音名的方式，要成立这个中来跟唯识学掐边子很难，反而这个扣分啊，你自己先自私立场啊，你这边音域已经跟他一样了，对不对？跟对方跟有中一样的，你很难再扳回来，用这个缘起法或者缘生法来扳倒他这个结果，有没有？扳倒这个结果。那这里的中，我只是把他们两个最核心的想法的差别写在这里哈。那在我们的那个课文里面哈，就是那个重点37页重点3的因成派，因成派的说明2，它是举一个例子的哈。说明2的第3行最后一个字，如立生是无常，那么所作性故的因和如品的义，也要有共同的了解。这里中假设我们是主张生是无常，生是无常，那这边因跟欲，因明写的游戏规则，这两个要彼此有共同的认知，共同的认知，但是共同的认知不是表面的这个名相的承认而已哦，对不对？最主要是你这里的解读，两个空中是这样，有中是非是这样，所以你承认这个名相有没有用？没有用，对不对？因为实际上解读的方法是不同，对不对？所以你不能用他的方式，随他的魔鬼的音乐起舞嘛，随他的音乐起舞，因为他的游戏规则，就两个要有共同的认知，共同的认知有一定的游戏规则，才能够评断出分数的高低，谁好谁坏。没有一定的游戏规则很难评，这是没有错的。问题是这个名相的一个解读完全不同，完全不同。好，轻便论师它成立两个量在那个重点2成立两个量在第2行说明第2行的最后一个字，真性有为空那原生故如幻原生故如幻原生故就是因如幻就是比喻。真性有为空，
下一句是无为无有时。不起如空花。不起就是不生的意思了他是讲说无为法没有实在性因为没有生就没有灭，不生不灭，所以那个就是所谓的无为法了那以中观中来讲，这种密体是没有问题的。以中观中来讲，真性就是真实的、实相的是有为法，虚假是空。这个讲在中观中来讲是没有问题的。问题是你这种成立的方式成立的方式呢，没办法说服因明学，主张用因明学来论正佛法的这个唯识学唯识学它也是一样，用这个原生法成立这里的宗，这里的宗是大家也可以不同的意见，宗就是主题那个主张各自各家的主张那因既然一样，那就那个唯识学说因缘所生法，有一些是实有，有一些是空合的是空，里面组合的元素是实有，所以它的宗会变成什么呢？非空，非不空。就这个的因跟这里的喻比喻呢，唯识中成立出这样的一个结果，就是这样的主张。空中是这个主张，那两个是不一样的，对不对？这个非空就是有不空，不空是什么？有非有，空是有。有非有，有一些是有，有一些是非有有一些是有，有一些是非有换句话说，就是有一些是空，有一些是不空的这个是有中唯识学用缘起法如幻的这个论述的方式得出这个结果那一样这个不起，没有升起的无为，没有生没有灭的那个无为法，他说那个无为法呢是实有，他无为法是实有，没有生灭的无为法是实有，跟这边的结果也不一样，这是有中的。那空花也是一样，空中的花虽然是我们可能眼睛有毛病而幻现出来的，可是就花这种事，也是因为大自然我们看过花，才会想象说有那个这一朵花出来。他说，所以加油的话也是因为实在的花而有的，也是讲必意识。我们刚才说的讲必意识。虽然你这边已经。如果你的因跟你的喻跟有中同样的肯定的时候，你就没办法用原因来推翻他的主张。你要推翻人家的主张，你一定要找出一个更坚强的理由，对不对？那你形式上已经认同他了，你要怎么去推翻他所以用因明学中观中用因明学等于是死胡同死路一条我们来看一下那个说明那个因成派重点在因成派的说明2说明2的第2行，立敌皆要有共同的认识，有没有？立就是成立主张者跟他的对立者，敌就是敌人他们要有共同的认识，就是有共同的认知或者游戏规则。那这种游戏规则，因为导师这边举2点第一点就是
中支的有法跟能别哈，彼此必须彼此集成，集成就是认同的意思啊。哦，那个有法我们上一次说就是主词嘛，对不对？啊，那个能别就是那个数词有没有？主语或术语哈，主词跟数词，这上次有讲了哈。那主词跟数词，这假设，好，来，这个中支我们把它简化这个。好，是用另外一个例子来讲，啊，中支用另外一个例子来讲，假设声音是无常，这个是主词，啊，这个是数词，这个用因缘来论证的双方哈，都要有共同的认知，啊，共同的认知。那你就肯定有所谓的声音，啊，有一些的声音，那唯识学他们会说声音的确是有，声音是实有的。那中观中说声音是假有嘛？从声音谛来说，空还是否定声音的，空没有实在性，声音没有实在性，声音是很虚幻的，很虚幻的。从空的立场几乎是否定了这个实在的东西。跟唯识学对于声音，把声音当作实有法，这个根本没有共同的认知啊，是没有共识的。还有无常，虽然我们的三法印是讲无常，对不对？但是那个无常，从空中来讲，无常只是相对的无常，无常当中有相续，相续就是恒常，对不对？相对的常，有相对的常。所以所谓无常者，常之无常，是这个意思，常之无常。那所以要肯定无常这个讲法也会出问题，大家没有共识啊。简单说，也不会有共识，所以再整理一次整理一次。所谓立体之间要有共识，要共许，要有共识。第一个是讲的这两个要有共识，第二个是讲的这两个大家要有共识。问题是这两组，有中跟空中都不可能有共识啊。那为什么没有共识？就是我们前面跟大家说的，空中是现象，都是矛盾关系的存在，对不对？矛盾关系的存在，你不能把它单一说，有什么确实什么事物什么特色，单一的来讲，单一来讲没办法这个成立啊。我们在前面讲三论中说那个出张义有没有？出张义中甲义还有一个出张义有没有？出张义那个几乎就是说，因你世俗的这种思考一概不能成立一概不能成立。如果说我们用中甲义中甲义的那种完整的说明现象世界的话，我们几乎都会讲的一大串，很大一串。那我如果要讲空的话，我会讲说缘起空，缘起空，如果要讲缘起的话，就会讲空之缘起，都是中道的一种讲法，贯通两边的一种讲法，因为它一定是因为任何的存在都是一种关系的存在，这种关系的存在可能是世俗谛里面的生跟灭，也可能是世俗跟生灭的关系，生灭是空，可能世俗跟空的这种关系，或者这里的关系。中观在讲到任何的现象的时候，你要完全完整又精密正确的表达的时候，就是这样串联在一起，这样来说，
但是那样的语文表达就会变得很繁琐。所以我们有时候会简单的说，简化说空或者缘起，有或无，生或灭，啊。但是我们在这样简单的说明的时候，你一定要放在那个架构下面来了解，不然你会听起来跟有中的表达方式很像，啊，很像，啊，越讲越抽象。如果说大家回去有看课文的话，你仔细看印顺法师的表达方式，缘起性空，空之缘起，这种字眼一直重复的出现，有没有？哎，那种世俗跟生意相对的串联在一起的表达一堆，啊，有没有？回去如果你们有看书的人，啊，其实我们这边课文我念的就是我们的课文。那种表达的方式很多，大家可以翻回去第30页，好，我们举一个例子来讲。30页的说明2这一栏的第2行，佛陀的正觉及觉悟缘起，好，这里的缘起是指的世俗的因果现象，即是法性、法住、法界常住的缘起空寂的缘起性，有没有？那这种表达方式非常的繁琐，有没有？但是这是一种非常精密的表达方法，有没有？你就想说奇怪，那语文怎么这么繁琐啊？对不对？它是一种告诉我们说，这门你在讲到哪一个部分的时候，啊，不要忘记了，它是一种复杂的关系存在，不要单纯的看它，单纯的想象它的存在，那就会落入自信见当中，有没有？这种表达方式，这是一个典型。后面我相信我们还会阅读到很多，有没有？讲到世俗的缘起因果，有没有？会讲到说即是什么缘起性空，有没有？还设定到自性涅槃。那这里的自性涅槃是指的空啊。好，总之啊哈，我们那个出章义那边哈，三任中出章义那边讲说，那个典型的一个说明方式啊，生之灭之生，灭是生之灭，有没有？常，那同样的我们可以举一个例子，应用在另外一个例子，无常。无常是常之无常，无常是常之无常，那常是无常之常。这样去完整的了解的时候呢，你就不会单单去承认这个无常是真实的，是真实的，大家才能够依这个真实肯定的这个游戏规则来讨论这里的结果。看你们还是满脸的无语啊！你要成立这里的主张，对不对？中就是主张嘛，你一定要有原因嘛，因跟喻就是原因嘛，对不对？这只是比喻，这也是原因嘛，对不对？那你原因既然跟人家一样了，你这个主张就很难用这个原因去推翻别人，对不对？这样就很了解、很明白，对不对？一定是你这里跟这里的原因跟人家不一样，所以你这里的主张才会不一样嘛，对不对？那虽然大家都是在讲原生或缘起啊，对不对？但是最主要的是说，那里面的缘起的认知的层次有所不同，对不对？认知的层次有所不同，有中的对于缘起的认知层次是讲第一识。空中是有意空力，对不对？所以不是单一一个名相的因果，这个名相的认知肯定而已，是里面的那种思考方法，对不对？我们里面有很多的思考方法很复杂，我从因生世代理成有意空力，这些复杂的这些思考层次，我们把它简化为缘起这2个字，
对不对？世间的人在讲缘起，可是他们的缘起如果不是果从因生，事带因生果，有一空义的话，你怎么可以随便跟他认同你的缘起跟我的缘起是一样，对不对？对不对？世间的人在讲因果啊，对不对？可是他们的因果跟我们的因果层次有很大的差别，对不对？所以你不能随便说好，我跟你一样，跟你一样，对不对？那你以后你就不能用这个因来指出别人的问题，很难啦。评论的第二栏那个评论一啊，那导师认为说那个岳称的批评是比较正确的。那如果说对于他人的主张像有中的世俗的主张的话，那最好的方式就是说，依据他的主张呢，指出他的矛盾，那他马上就不能成立了，马上就不能成立。那有那么容易指出吗？不难啊。假如说无常这个例子，在那个因明的论证里面那很多都是用这个例子来说明因明的论证例子里面，声音是无常，那他们主张声音是无常，那我们要怎样推翻它？我们要怎么推翻它？我们就用常的声音是常的这个现象呢来推翻它。声音有没有恒常性？有。声音如果没有恒常性的话，它不会一直被我们耳朵重复的听，对不对？如果没有恒常性，应该是一下子这个一下子它那个声音是一种音波嘛那个频率应该是会没有稳定性的，有时候你可以听得到，有时候听不到。假设人的声音人的讲话的声音那在一定的频率范围之内，我们耳根正常都可以听得到。所以它那个频率是有它固定的稳定性，这个就是一种常，对不对？如果是无常，这个无常你要严谨的给它定义的话，完全没有一种稳定性，没有一种恒常性，完全没有恒常性的话，那个音频频率的稳定性完全没有的话，你可能有时候我讲话你听得到，下一秒钟你又听不到，应该是这样，对不对？完全没有稳定性。那可是只要是人的声音，我们都听得到，对不对？好，那所以有它的恒常性、稳定性，这个就可以拿来破斥这个主张绝对无常的这个论题，就可以破斥得了它。基本上世间的现象都有相对性相对性像常跟无常，再来善跟恶，或者我们常常讲的生跟灭，有没有？世间都有这种对立的相对性矛盾的相对性。比如说人家说性善性恶，有没有？孟子跟荀子性善性恶论，有没有？主张性善的那性恶的人就用他性恶的很多的案例这个来数落你你都眼睛盲了，你都没看到这么多的案例主张性恶的人性善就说我这么多孝子这么好人，这么多好人好事，你是眼睛瞎了没有看到这么多的案例，所以彼此都很难成立，对不对？因为这个现象世间50%，假设是这样假设善人善人50%，恶人50%，对不对？你也很难说，我就是要主张都是善，性善没有恶，因为你如果主张押宝在这里的时候，有50%的例子可以攻击你，50%的例子攻击你，你这个理论要成立太难了太难，对不对？反之亦然。常跟无常也是生跟灭，来去有无，有没有？所有你想到的相对的概念都一样所以世间才有这么多的抬杠可以抬要讲讲没有讲这样这个
这么多好，有时候什么比较好，有什么不好。像比如说我们前几天在讲说，食物食物什么，有的说中医师说什么茄子很毒有的医生就会说，哇，茄子有一些少微量元素，很健康，有没有？对不对？很极端，有没有？很极端。那对方都可以给对方吐槽，对不对？所以一切都是相对，相对的，没有绝对的。你一定要把它肯定化，这个论题是正确肯定的，然后开始推论思考的话，这已经陷入那种形式的思考，这就是因明学的思考的路线。讲得很白了吧？应该可以清楚了。好，所以像那个阴沉派阴沉派就是说以子之矛攻子之盾，有没有？那你世间的那种阴明的形式的这种主张有没有？要以子之矛攻子之盾太容易了，对不对？我直接说你太多的漏洞了嘛，他马上就小轰对不对？小轰掉我们气比较壮大的时候，他一消轰我们气盛的时候，再来说我们的元气中大，这样出场不是很漂亮吗？对不对？那你如果一出场，你就已经先气势就已经跟他认同一半了，你就就死了一半了，就死了一半。你要再主张你的主张的话，就很难了啦，要跟人家比的高低就很难了。所以我们看到那个评论的第二点，那这虽是在与亲辩论是否可以自力比量其实这说明了中观跟一般人认识有根本的不同。中观学者性情的是如幻缘起，有没有？幻这个字是从哪里推论出来？从假有，假有就是幻有，跟常人执着实有的因果法很大的不同常人的实有的因果法也叫因缘，也叫缘起，有没有？这个名称都一样但是里面内容不同思考的方法是不同的。再来第37页最下面一行那个标题2，因明学缘起论的根本差异我们来翻过来38页。这一段等于是把我前面的这个论述再做一个小结做一个小结。重点一因明学，因明学它有它的极限有它的极限。我们看说明第一行它是属于形式的论理，属于形式的思考方法它不能用于论证中观用在讨论世间的究竟真理的这个部分也不能用来通达究竟真理这在唯识家说明第二行唯识家也未尝不知真如无同义真如无同义就是指的我们这边的义，中阴义的义。这个义也是成立这个主张的一个原因的一个理由，这个义但是你要成立，假设这个宗是成立的一个圣义谛的真相，圣义谛的真相有比喻可以可以用比喻来成立真理吗？没办法，没办法用比喻来说明真理但是我们佛典里面有大量的比喻对不对那个比喻不是拿来成立真理的直接的理由那只是一种间接的，因为那里不是像这边的因明的游戏规则那是间接的告诉我们大概是什么意思但是这里变成说它是这个律是成立它的理由，直接的理由所以那个唯识学者他们也知道真如无同义，所以这里的义要成立那个圣义谛的这个主张是有它的问题这个唯识学者他们自己也知道
极限的那个说明第3行，如楞伽等经对五支论法也是有批评。楞伽经是那个增长唯心的经典，那当然它也有折中一些唯识的思想楞伽经也算是南北印大乘佛教思想的一个综合那它思想上当然它比较偏到那个增长唯心增长唯心相对来讲，因明学的一个主张没那么需求没那么强他也看到因明的一些问题。那下面那个我们再分2点利跟弊来讨论这个因明学。因明学它还是有它相对的好处啦，利益啦。那比如说我们世俗的语言沟通对不对？思考都是用的这种形式的思考，形式的思考。我们说生不是死，死不是生，有没有？我们就是这种思考方法。1元不是1万元，1万元不是1元，这个钱都要算得很清楚。差1元都不行。那我们就是这种形式的思考。它有沟通，这个沟通意见的一个好处，帮我们理清片面的现象的功能。那导师是举例的举例说那个第2那个相对作用的那个说明第2行因并且为中心观测天象，有它范围内的正确性。若扩大的话，那正确性就慢慢消失。举例子像万有引力牛顿的万有引力万有引力那是从地球的立场来说有它的这个确实性但是你要离开地心引力一个距离之后就没有这个万有引力就没有用了啦，所以它不是真理啦，对不对？万有引力不是真理啦，它只是在相对在地表几公里以内有没有？它才有这个才有意义啦。那我们的那个形式思考也类似这个样子，这是相对的可以帮助我们大概的了解，只是大概了解，但是不能正确的了解。形式的逻辑思考只能大概表面的，但是不能正确的、完整的、通达的了解。像那个爱因斯坦那个狭义相对论、广义相对论有没有？那个也是。再来那个弊端弊端就是相违决定。这个我已经刚刚有举一个例子了相违决定就是他们因明学的学者他们自己也知道我们看一下那个下面有一个注解注解3这个页就是这一页最下面的有一个注解3，因明入证理论有没有？这是因明学的一个论点他也说相违决定者，如力中言声是无常，就是我刚刚举的例子有没有？声音如果是无常的话它原因是所作性譬如瓶、花瓶等有力生常。另外还有人主张声音是常所闻性故。为什么说它是常呢？因为我可以重复一直听到它，对不对？表示它有一个稳定性所以我一直都可以听到它譬如声性，声音有声音的固定性此2皆是由于故具名不定，有没有？各自可以成立声音是常跟无常，有没有发现？各自都可以成立都有它的理由对不对？所以他们也觉得说这个因明要成立真理的，说这个地方因明的这种这种思辨方式还是有它的问题，有它的盲点。那另外在那个
我们那个重点一的那个相违决定的说明2，还讲到说康德的二律背反啊，二律背反啊也在铺路类似这个相违决定的这个含义啦。下面我们在那个注解释注解释我们来看一下，他那个二律背反，他举的例子跟层次好多那我们这边只是稍微举一个例子来说明在注解4这个页最下面的注解4的倒数第2例如正题是世界在时间上有一个起点，就空间上也是有限的。反题是世界在时间上是没有起点，空间上也没有界限。就时间、空间都是没有无限的。这个讨论是说，时间跟空间是有限或无限，一个是主张无限，一个是主张有限。那假设我们今天我们班上来辩论我们分2组来辩论，一个主张时间有限，一个是主张时间空间无限。我相信你们都会找出很多的理由，各自都可以找出很多的理由。这个就是所谓的各自可以支撑彼此的理由。那它到底是哪一个才是真的？有没有？有确实的理由可以支撑，到底哪一个是真的？那这就会变成说，这个英明的论事不能给我们一个肯定的答案。这是英明论事的一个问题。所以英明有这些问题所以我们就看到重点2缘起论它是破邪显正端赖缘起性空。如果我们要找到真理修正我们的偏见，像譬如说相违决定二律背反这种思考的这个盲点的话，那真的是只有靠这个缘起性空缘起性空，乍看是缘起性空，好像它那个完整的表达很繁琐都一堆关系存在，对不对？但是它的确是这个真的比较没有问题的没有问题。那我们来看一下那个它的说明1第2行，说明1第2行，中论观无因品。这个龙树的观无因品里面就有讲过说若人有问者若人问你问题离空而欲答，我这他设问题要考你问你的话，那你离这个缘起的这个性空，而用世俗的思考方式来回答他的话呢，是则不成答，那你就没办法给他一个合理的答案，也没办法反驳他的主张具同于彼于跟他一样的心盲眼盲一样的怀疑一样的还是有疑问。若人有难问，难问就是有人来问你问题离空说其过如果你这个忘了这个缘起性空的话要执着一样的问题的话是不成难问你也没办法反驳他你跟他一样的思想都不成熟都有问题。这个龙树告诉我们这个讲到他的方法论有没有？方法论就是要缘起性空中道。在评论的评论这一栏倒数1、2、3、4、5、6所以在方法论立场通达中道实相，非一即空的缘起法不可即空的缘起法，又再一次我刚刚说，他在讲缘起法一定会跟空挂在一起讲空一定会跟缘起挂在一起，有没有？世俗跟圣意挂在一起来讲即空的缘起，这边是缘起因果，对不对？即空的缘起缘起之空，有没有？
这种的表达方式很多哦，相当多哈。愿消三障诸烦恼，愿得智慧真明了。普愿罪障悉消除，世世常行菩萨道。